晚间网络的朋友，你们好，我是郭菲丽，趁这个时候呢，跟大家聊一聊，在新的一年里呢，没有什么特别的希望，就是要拍戏。不过今年将会是一个很忙很忙的年，因为，已经现在在拍《七个梦》，接着呢就会再拍《卫斯理》，还有一部古装，所以呢，我将会很忙碌。没有拍戏的时候呢。我都会就是约了朋友啦，聚一聚，去吃点东西，或者是去看电影啊，去逛街。要不然的话呢，我就会选择留在家里，就是静一静啦，休息啦，睡觉，或者是去美容啦，去做做 massage 啊，就是让自己比较松懈，舒服一下。动物呢，我最喜欢的就是小只可爱的，好像。小白兔啦，小鸡啦，或者是小绵羊啊，就是小小的很可爱的，我都很喜欢。像我喜欢的颜色就是，其实我比较喜欢自然的了，就是白色啦、蓝色那些比较浅的、比较舒服的，给人家感觉。然后平时出去的时候呢，我都是比较 casual 啦，穿牛仔裤啊，或者是心情就是可能比较爱美的时候就穿裙子啦。这样子就比较打扮自己，这样。去了好几个国家呢，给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 Venice，因为我觉得那个地方很漂亮，就是正好像生活在一个画里这样，就是它给我的感觉真的很罗曼蒂克，然后真的很舒服哦。我希望有机会再去，我还希望能够去日本啦、纽约啦，就是因为这些地方我都还没有机会去，希望我有机会去。如果有机会的话呢，我希望能够变成一个画家，因为我小时候就喜欢画画，然后我读书的时候对就是艺术这些东西都很有兴趣，不过呢从来没有机会在这边发展，所以我希望呢除了当演员啊，有这个机会。当画家，我结婚的对象，我希望他是最重要呢，是对我诚恳，然后要很了解我的工作情况，就是我的戏啊，都排得很紧这些，所以他要很 understanding，还有要成熟，然后很关心我，很疼我。